我是狗哥，一个霸道总裁，为了陪火火，今天只能吃路边摊。狗哥，快尝尝这家的羊肉串，超好吃哦！这能吃吗？这不是狗哥吗？我追求你的时候就是个打工仔，几年过去了，怎么还是路边摊啊？为了更好的管理公司，我决定从小职员开始体验生活。这是你新女朋友，出门连妆都不化，不像我只能用大牌，用别的我咳嗽。是吗？老板，东西借我用一下。大牌也遮不了你的丑陋，我就是用生活材料化妆，都比你好看。狗哥，吃饱了我们就走吧，这里的苍蝇太烦人了。好大哥，没想到你现在这么有钱，我只是个小职员，你再考虑考虑我呗。我的意思是，我不是收垃圾的。